家好，今天向你们介绍萌兔定时夜灯加闹钟。它是夜灯也是闹钟哦，那触感呢非常的好，耳朵也软软的哦。那内容呢有包含萌兔夜灯一个，还有一条充电线，以及磁铁，还有说明书。它可以将萌兔夜灯呢利用磁铁固定在墙面哦，那后面呢是可以来粘磁铁的。那第一次使用呢，请先充电4小时之后再使用哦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如何操作吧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兔子的顶端，这里是夜灯的开关。我们按一下夜灯，那灯就会亮起了。那我们可以在萤幕上面呢看到上面有30的字样。那这30呢，表示说它是定时30分钟哦，30分钟后灯就会自动关闭。第二下呢会显示60，表示说60分钟后灯会自动关闭。第3下字幕就会消失，表示说这时候是没有定时的。那再按一下呢，灯就会熄灭咯。那我们连续按3下，就会开启呼吸灯伴睡功能。那开启后60分钟后会自动关闭，或是说轻按上面的夜灯键，就可以手动关闭咯。接下来左侧上面的圈圈键，这里呢是日期还有温度的切换键，那我们长按3秒就可以进入时间设定了哦。那可以听到这个声音，那依次呢会显示为年，那我们按这边的加减就可以来调时间了。年，然后再按圈圈键，再是月、日，再按圈圈。那这里呢会有显示12还有24小时的选择。那再按，就有时间可以调整，这里是时、分，那这样就可以完成设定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闹钟要怎么设置呢？一样我们可以看到闹钟的左侧，那上面圈圈键的下面这边有一个闹钟键，我们长按3秒就可以进入设定了。那一样按加减就可以来调整咯，像这个就是 off， 这个就是 on， 那 on 就是开启，那我们再按一下闹钟键就可以调整时间，然后分。那这个呢就是第2组的闹钟，一样时间跟分都可以调整。